寒假回家的高铁上，我和闺蜜去校草夫家语为爱当零。隔壁做黑帽子黑口罩的清纯男大突然发出惊天动地的咳嗽。听说隔壁班的校草夫家语，他为爱当狗。不对啊，我怎么听的版本是他为爱当零？我打开校草朋友圈，指着那一堆烧烧的肌肉照，你看看，白白粉粉男妈妈，这谁顶得住啊？隔壁男大悠悠地问，是吗？期末考一结束，我和闺蜜黎慧俊就火速上了返程的高铁。完了，忘下综艺了。这1个半小时咱俩可怎么活啊？我一阵后悔。回我老家要频频过隧道，网络不是很稳定，打游戏坑到队友6分钟发起投降，看电视卡到偶像剧男女主变鬼畜去表情包。俊俊神秘一笑，从包包里掏出一张卷轴，麻溜在小桌板上展开。当还好我早有准备，带了咱们高中全年级毕业照。看着那足足2米张长的照片，我真情实感发出感叹：我真服了。我跟你说，浅浅，我先跟你说，我俩原地开始大小区。好消息，听说校花和她的合同男友分手了。喏，就这个，分得好。坏消息，又复合了。不是吧？他是不是有恋臭癖？这次送了他一辆宝马，上次分手送了他一套小公寓，4舍5入，这就是打工人和老板呗。我拿起毕业照仔细端详校花的男友，这简直是工伤的程度啊！校花明明应该配校草啊！你说傅家宇，你有他的瓜不？俊俊一脸八卦。我俩在 B、C 座，靠窗 A 座一直昏睡的男生突然动了下，我下意识看向对方，黑色连帽卫衣遮住了他大半张脸，黑色口罩更是将剩下的部分挡得严严实实，垂在膝盖上的手骨节分明，腿更是比我命都长。很有帅哥氛围感，许是做贼心虚的缘故，我总觉得他有点像傅家宇。转念一想，虽然傅家宇和我俩同校，但寒假回家大学生那么多，怎么可能那么巧合他就坐我旁边？不过我还是犹豫了下，咱们这样在背后蛐别人是不是不太好啊？那咋了？我们只是在阐述事实而已。俊俊理直气壮，再说了，读书人的事儿怎么能叫蛐呢？这叫了解我们亲爱的同学的近况。有道理，开区。我压低声音，我吃了校园墙的瓜。傅家宇的室友爆料他为爱当狗。隔壁帅哥倏然低咳了一声。咦，难道是感冒了？俊俊一拍大腿，什么为爱当狗？我听的版本可是傅家宇为爱当零。隔壁帅哥顿时咳得惊天动地，我大惊失色，果然是感冒，千万别传染给我们啊！我赶紧从包里掏出2个医用口罩，和俊俊双双戴上。帅哥，无语住，为爱当零是什么惊天大瓜？展开讲讲。哎呀，这个就要从班长和学委的瓜说起了。班长的现女友，也就是学委的前女友，他俩搞到一块去了。我大惊失色，什么？班儿，他仨在演真人版燃灯吗？这和傅家宇又有什么关系？隔壁帅哥僵硬扭头看了过来，我环顾四周，发现前后左右的乘客手机都不玩了，全都竖着耳朵在等后续。这就是八卦的力量吗？我用手肘碰了下俊俊，咱俩小点声去吧，万一碰见认识他们的人呢？俊俊自有一套逻辑，怕什么？咱们蛐他们，他们背后肯定也蛐我们，蛐我们的又能是什么好东西？一码归一码，先给他们几个外号吧。我拿起照片，班长就叫他燃东哥，他女朋友爱发疯，叫他可云姐，学委人爱装，叫他死装哥，行吧？顺嘴的事儿。俊俊战术性喝水润喉，瓜是从燃东哥那里传出来的，说傅家宇喜欢的人就是死装哥。我瞳孔地震，好家伙，我直接好家伙，我高中和学委做了3年同桌，怎么没发现他和校草傅家宇有一腿？隔壁帅哥吃也被无语到了，嗤笑一声，压了压帽子，头一偏闭上眼。年轻人身体就是好啊，倒头就睡。高中3年，傅家宇每天都给死装哥接热水，这不是爱是什么？可他给我们整个小组都打水啊！我一直觉得是傅家宇人热心来着。运动会的时候，傅家宇给死装哥买了烤肠雪糕还有运动饮料，他真的，我哭死。可学委不爱吃零食，那些吃的最后都进了我的肚子，难道是我破坏了他们的感情？还有高考志愿，以傅家宇的分数，选择范围大多了，可他为了学委，义无反顾选择了南大。呜呜，绝美爱情。可傅家宇问学委的时候，我也在场，他说他喜欢南城的气候，我就说这春天飘杨花柳絮，秋天掉梧桐毛毛的气候有什么好喜欢的？原来是醉翁之意不在酒，我真是没想到傅家宇竟然是这种人。可是他为什么是下面那个？下一秒，隔壁帅哥剧烈咳嗽起来。同学，你要不要喝口水啊？我小心翼翼递给他一瓶矿泉水，我刚好多买了1瓶。谢谢。帅哥嗓音微哑，接过了水，但不知道是何缘故，他一直没摘下口罩喝水，或许是怕传染感冒给别人。继续，你怎么不说话了？我用腿撞他的腿，你倒是给我说说，傅家宇为什么是0啊？刷，隔壁帅哥稀白有力的指节攥紧了矿泉水瓶，我这才后知后觉意识到，我刚刚动的是左腿，撞到的是他的腿，不好意思啊，同学，我连忙道歉。没事。帅哥嗓子更哑了，嗨，真是病得不轻啊。我扭头看向俊俊，发现他对我疯狂挤眉弄眼，我一脸迷茫，然后恍然大悟。俊俊松了口气，我附在他耳边，你看上他了？我帮你要个微信。俊俊目瞪口呆，连连摆手，不，我一点都不感兴趣。对了，我真题呢？他胡乱收起毕业照，从书包里拿出一张皱皱巴巴的英语6级真题，装模作样看了起来。你没事吧？6级都考完了。我一头雾水，你还没跟我去玩呢。俊俊，咱们这样说别人多不合适啊，我们又不干坏事，说点坏话怎么了？
我苦口婆心劝道，把坏话说出来，心灵就干净了。左边传来一道低低的笑声，很轻的那种气音，我的耳朵不争气的微微发烫。隔壁帅哥声音还挺好听。对了，你有傅家宇朋友圈吗？我们分析下他的朋友圈吧。我和君君提议。君君百般推辞，不了，我对八卦知识毫无兴趣，我爱学习，学习爱我。来，我们一起刷题，还是不是闺蜜了？我问。君君沉默了几秒，忽然悠悠叹了口气。我可算是知道你英语听力为什么老不及格了，因为你就是龙的传人。你说什么？大点声。没什么。君君认命般叹了口气，打开傅家宇的朋友圈，他把我屏蔽了，这怎么分析啊？可是我能看到他的朋友圈啊。我给君君展示手机屏幕，会不会是他忘记分组了？你看他天天发烧烧的照片，隔壁帅哥僵住了一瞬，分分钟快可成支气管炎了。我觉得傅家宇是全世界最爱发照片的男人，包括不限于自拍，手部特写、锁骨特写、喉结特写，还有各种胸肌、腹肌、肱二头肌，连文案都透出一股绿茶味儿。宝宝，你男朋友怎么只知道打游戏，都不陪你呢？配图，手的照片加一张5杀截图，买了宝宝同款沐浴露，这样每天就和宝宝是一种味道了。配图，浴室对镜腹肌自拍，加一张沐浴露照片。宝宝期末周这么忙，不敢打扰宝宝，可是我控制不住想宝宝的心屁。配图，嘴叼着上衣露出饱满胸肌，加一张穿着灰色运动裤篮球场运球的照片。别说，你还真别说，我越看越震惊，是有为爱当零那位。君君瞠目结舌，结结巴巴，他天天就发这个给你看啊？我觉得是发给死庄哥看的，但他不小心分错组，所以我成了漏网之鱼也能看到。我分析的头头是道，你看看，白白的粉粉的，这谁顶得住啊？君君发出尖锐爆鸣，一把捂住我的嘴，死嘴！别说了。我拇指食指微动，将第二张傅家宇穿灰色卫裤的照片放到最大，含糊不清道，这有啥不能说的？谁还不是个叮当猫了？隔壁帅哥悠悠地问，是吗？全世界忽然一下子安静了。我错愕扭头，正好和他四目相对，眉骨深邃，瞳仁漆黑，睫毛卷翘。太好了，是真帅哥，我的眼睛有救了。但意识到我的死手正把傅家宇的照片放到最大，我瞪大了眼，手忙脚乱关闭。越急越乱，不仅没关掉，反而滑到了下一张。白白粉粉男妈妈，我的手都快戳烂屏幕，又将这张男妈妈也放到了最大。清纯男大睫毛扑簌颤抖，雾气氤氲，像雨天被淋得湿漉漉的小狗。嗨，来都来了。我结结巴巴，要不要一起看？帅哥的冷白皮肉眼可见变得红闷，羞愤欲死地拒绝了我，没什么好看的，真是没品位。这明明是鲜品好吗？别看了，你看题。君君还在垂死挣扎，你看这卷子也太是卷子了。我缓缓打出一个问号。君君该不会是你不会害羞了吧？我朝君君眨了眨眼，是谁半夜还在花市冲浪？君君闭了闭眼，一副要死一起死的模样。行，死丫头，你想去我就舍命陪你。首先从这些照片可以看出，傅家宇都是摆拍。我眼前一亮，等等，我有重大发现。君君欣慰地看着我，我们忘记给傅家宇起外号了，万一让人听见传到他耳朵里怎么办？我一本正经，我想到给他起什么名字了。他这么烧，他这么善良，就叫他大慈大悲男菩萨。君君大概是被我这个精准到位的起名给震撼到了，他呆滞了几秒，忽然对着车窗的方向拜了拜。菩萨在上，信女愿荤素搭配，奶茶一杯，只求您大人不计小人过。我忙着往下翻朋友圈，无暇顾及君君说了什么，还有尺度更大的，我给你找找。是呀，隔壁帅哥钻矿泉水瓶，愈发用力了。我酷往下滑啦，君君都看傻了。傅家宇没开3天可见，严谨点，叫他男菩萨。你一直都能看见男菩萨的朋友圈？我以为大家都能看到。君君嘴角微抽，那我看到的空白算什么？找到了。此时此刻，我感觉自己就是名侦探，超大尺度，高清无码。别，这多不合适。嘴上这么说，君君身体还是诚实的凑了过来，瞬间露出了如遭雷劈的表情。这什么玩意儿？信不信我点瑞幸不用优惠券，买拼多多选择单独购买？别做傻事啊！你仔细看看，这是一张合影，傅家宇、班长和学伟都在。君君看了又看，越看越觉得傅家宇长得最帅。这不是重点，重点是他挨着死庄哥学伟站啊！我激动不已，这不是真爱是什么？你给他评论了。君君发现盲点。对啊，他的文案是天线宝宝没了，天线是什么？我评论光脑壳宝宝，他居然回我一个省略号。君君欲言又止，止言又语，有没有一种可能，他发的朋友圈喊的宝宝都是指我知道是学伟？我自信开口，这题秒了。就在这时，一个长相眼熟的男生穿过车厢挤了过来，朝我隔壁的清纯男大招呼道：傅家宇，我买了盒饭，给你一份。我脑子嗡的一下响了，人固有一死，但不能社死。为什么我的灵魂已经抵达了天堂，我的肉体却还在高铁上？雪地靴里的脚趾蜷了又缩，都快扣出30一听。我多么希望是我听错了。空气仿佛凝固，不知过了多久，隔壁帅哥低沉温雅的嗓音方才响了起来：不用，你要跟你家宝宝约会啊，这就身材管理上了。男生调侃了傅家宇2句，突然惊喜道：黎慧俊、林清浅，这么巧啊，你俩也坐这趟车？我一脸僵硬，俊不敢抬头。不是我恨不得把头埋进小桌板下面。俊也低着头，一遍遍勒平卷子上的褶皱，时不时还写些画画。
果然人在心虚的时候会装成很忙的样子。嗨，我还能认不出你俩吗？尤其是你，林清浅，咱俩可是做了3年同桌。学伟热情道，我还买了果切和零食，等会儿我去给你们拿过来啊。倒也不必。我伸出尔康手，但学伟已经走远了。一转头对上傅家宇那双漂亮的黑眸，他试想先发制人，挑了下眉，为爱当狗，为爱当灵，大慈大悲男菩萨。这一波灵魂3连问，直接给我整不会了。我猛戳右手边的俊俊求救，却戳了个空。我这才发现他人已经溜到车厢连接处，和学伟牢上了。可恶，跑路居然不带我！我心虚到了极点，却还心存一丝侥幸。你都听到了？我灵机一动，倒打一耙，你怎么能偷听我们讲话呢？傅家宇，本来就是啊，我们2个人讲小话，未经允许，你干嘛加入我们的群聊？傅家宇气笑了，磨了磨牙，林清浅，你可真是好样的。我脱口而出，谢谢。说完我就想打自己的嘴，我这不让话落地上的毛病到底什么时候能改？我转移话题，那你和学伟到底？傅家宇，林清浅。就在这时，手机嗡嗡震动个不停，我赶紧假装玩手机。微信上有人新拉了个群，我、俊俊还有学伟都在里面，还有一些高中同学。群主正是班长现女友，学伟前女友云小若。云小若提议大家寒假同学聚会，有人问了句傅家宇去不去。云小若突然发了个语音条，你们知道傅家宇的白月光是谁吗？这不送分题吗？是学伟。聊聊。没想到云小若紧接着来了句，是我和班长分了，他人品不行。傅家宇在追我，但我没同意。群里瞬间炸开了锅，我看看手机，又看看傅家宇，失去所有力气和手段。果然3角形才具有稳定性，4边形它不稳定啊。分分钟我脑补了一场爱恨情仇。傅家宇暗恋白月光不得，班长争风吃醋造谣他喜欢学伟，一举双杀云小若的前男友和追求者，结果自己也送人头了。原来如此，傅家宇真正喜欢的人是云小若。我忍不住往傅家宇那边凑了凑，傅家宇身体陡然紧绷，略显慌乱。你做什么？我嘿嘿一笑，但有点难以启齿。傅家宇压黑的长睫乱战，低头拧手中那瓶快要被捏扁的矿泉水，也不知道是身体虚弱还是怎么，他竟然一时半会没拧开。我一把夺过，我来，没拧动，场面一度十分的尴尬。护手霜涂多了，手滑。我干笑了声，抽出一张纸巾垫在瓶盖上，走你。还是没拧动。傅家宇低咳了声，我还是自己来吧。不行，我今儿必须帮你拧开。我还不信了。我嗷呜一口咬上了瓶盖，在傅家宇震惊的眼神中，我用我的无情铁嘴咬开了瓶盖。牛不牛逼？牛。傅家宇摘下口罩，扬起脖颈喝水，下颌线条流畅，喉结干净清晰，随着吞咽的动作上下起伏。你小子果然是有几分姿色在身的。傅家宇，现在流感频繁，像你这么虚弱，一定要多注意身体。我先和他套起了近乎。傅家宇难以置信看着我，虚？不虚不虚，你一点都不虚，你身体健壮如牛。我连忙吹捧他一番。傅家宇也不知道想到什么了，耳朵后那片冷白肌肤染上一抹薄红。我趁他不备，贴脸八卦，你是不是有喜欢的人呀？那双近在咫尺的瞳孔倏然骤缩。你是怎么知道的？我亮出手机屏幕上的群聊，当然是吃瓜知道的。点击播放。傅家宇的沉默震耳欲聋。傅家宇，深藏不露啊你！我宁可相信你喜欢学伟，好歹还有迹可循。可我真没想到你喜欢云小若，高中3年，我居然一点苗头都没发现。呜呜，我算什么吃瓜名侦探，连这么大的瓜都没吃明白。傅家宇那张脸黑得惊人，深呼吸了好几次。好，林清浅，你是懂怎么气人的。喷，我怎么气人了？难道是傅家宇不喜欢谈论自己的私事？手机再度震动起来，是云小若发了张合影，照片里她温婉可人，意味着傅家宇郎才女貌，般配得很。同学群里都在起哄，吊单身狗被塞一嘴狗粮。妈耶，我磕到真的了。好配举配天仙配，小若你也太厉害了，连傅家宇这种高岭之花都被你拿下。我怎么吃瓜说傅家宇其实是舔狗来着？每天图书馆帮人占座，茶水间放各种茶包，校园跑为了替喜欢的女生跑，替大半个班的女生都跑了。3·8节为了送喜欢的女生礼物，送了整个学院女生向日葵和卫生巾。若若，这该不会都是为了你吧？云小若没有正面回答，而是回了一个表情，害羞。我的妈，我的老，我的大脑变大枣。谁能想到傅家宇这样的高冷校草，居然会是舔狗界的王者？等等，所以图书馆的茶水间茶包不是学校供应的，那我岂不是白嫖了傅家宇的茶包？还有校园跑，听说傅家宇帮女生替跑，我也找他报名了。3·8节的向日葵和卫生巾更不用说，我也收到了，整整1箱日用夜用加安睡裤呢。老天奶，我有罪，我怎么能背后区这样的大善人？那我是不是还得和云小若说谢谢，沾了他的光？同学群里，俊俊和学伟跳了出来。俊俊爱吃菌子，云小若，你没事吧？大白天的发癫，简直疑似拼好饭中毒前的幻想。学习委员刘洋，小生不才，未得姑娘青睐，相识5年，相恋2年，成我一生耻辱。小生退了，这一退就是一辈子。云小若大怒，直接将2人双双踢出群。我一脸茫然，还没弄清楚发生了什么，傅家宇修长分明的手抽走了我的手机，拉我进群。他言简意赅，在列表搜索自己的微信号。等一下，我连忙喊停。
可为时已晚。傅家宇看着我给他备注的男妈咪，我埋埋我摸摸我踹踹，陷入了迷之沉默。他掀起薄薄的眼皮，黑眸锁定了我。我真的很想问，人究竟能捅多大的篓子？你知道的。我支支吾吾，狡辩道，我就是太饿了，才会大半夜一不小心把你的备注给改了。其实男妈咪四舍五入就等于板烧鸡腿、爆麦辣鸡翅。救命啊！我自己都不知道自己在胡言乱语什么。傅家宇眸底笑意蔓延，大馋丫头。他轻点屏幕，下一秒，巨冰3分糖邀请语加入了群聊。群里沉寂了几秒，才有人试探着问，新进群的是傅家宇。这下群里热闹起来，纷纷起哄。哦呦呦，校草之前可是连好友都不加，更别提什么同学群了。这还用问吗？肯定是来宣示主权了，是吧？白月光、云小若兄弟，官宣不得发的大红包啊！坐等。只不过有人发现了不对，怎么是林清浅拉的傅家宇？他哪来的傅家宇的微信啊？有他微信难道是什么很小众的事情吗？我生怕别人误会，解释道，顺手拉的。等红包一。在我发出去这条消息之后，隔壁传来吱吱呀呀的声音，是傅家宇攥紧了手里的矿泉水瓶，手背青筋都凸显出来，也不知道在隐忍克制什么。难道是因为要和云小若官宣了太激动？傅家宇好像没谈过恋爱，还天天发那些烧烧的朋友圈给云小若看，好一个纯情校草火辣辣。云小若那个死丫头吃的可真好，又在胡思乱想什么？傅家宇的语气似乎有些无可奈何。我吗？我清醒过来，眼里没有一丝对男妈妈的渴望，满满的全是对金钱的向往。傅家宇，咱俩高中同窗3年，大学同一个学校，还是一个学院的。那个，我有话想和你说。傅家宇眸光微亮，嗓音温和。你说，我在听。我不好意思地讪笑了下。你等下发和云小若官宣红包的时候，能不能提前说一下，我好准备抢红包。傅家宇无语。哎呀，我这不是手速不行吗？拜托，让我成功抢一次红包吧。傅家宇沉默不语，他整个人像是都要碎了。你别说话了，行吗？人长嘴就是为了说话的呀。像我这样话痨的 NPC， 不让我说话简直是酷刑。还有，俊君这都多久了，怎么还没回来？我朝车厢连接处看去，嚯哦，他和学伟边吃边聊，都快开上茶话会了。忽然，他撞了下学伟胳膊，然后两人视线不约而同在我和傅家宇身上扫过，然后挤眉弄眼，露出迷之微笑。这死处，我可太熟了。他俩在蛐蛐我们。原来蛐蛐别人在人群里这么明显，以后我再也不乱区了。闺蜜抛弃我，傅家宇冷暴力我一怒之下，狠狠动了一下。他们惹毛，我将毛茸茸的开始玩手机。同学群里多出几十条消息，大多都是众人吹捧云小若，起哄傅家宇。若若拿下了我们高中的班长学位，现在连校草都拿下了，斩南瑞四败。傅家宇，你小子藏得真深啊！没想到暗恋我们若若这么多年，你早点告白，还有班长和学伟什么事啊？我摊牌了，我就是深情校草的白月光，你俩简直是西红柿小说照进现实啊！小若也是南大的，近水楼台先得月，傅家宇你行不行啊？云小若一直很活跃，但从傅家宇进群后，他的话就少了。众人调侃，肯定是傅家宇进群，他害羞了。一条新消息骤然映入我的眼帘，谣言止于智者，我的白月光不是他，请各位慎言。我瞪大了眼睛，这瓜吃的一波三折啊！半天没吭声的云小若突然发言，大家不要被这个骗子骗了，我怀疑这是林清浅的小号。我一脸问号，天杀的，我只是一个爱吃瓜的小女孩，为什么还能吃到自己头上？我一脸懵地看向傅家宇，你俩吵架了？吃瓜群众的命也是命，不能拿我撒气啊！抱歉。傅家宇抿了下薄唇，黑眸深邃。我说了，他不是我的白月光，我喜欢的人是……他一秒红温，像加了抖音特效似的。那你俩还那么亲密，都贴在一起了？那张合影是 P 的。傅家宇急忙解释，原图你不是看过吗？傅家宇翻出朋友圈，耳朵红红的找到一张晒人鱼线的照片，往后一翻，是那张有班长和学伟的聚会合影，只不过云小若依偎的人是班长，而发到群里那张照片却移花接木成了云小若依偎着傅家宇。这图啥？我不理解。傅家宇将这张合影发到群里，吵吵闹闹的同学群顿时冷了场，唯独云小若咄咄逼人，连发数条消息。林清浅，你什么目的？你 P 一张图来污蔑我，信不信我可以告你诽谤？你别以为我不知道，你高中的时候就对傅家宇求之不得，你也不撒炮照照自己，看看人家搭理你吗？我气得不行，噼里啪啦打字对道，你俩耳朵中间夹的是什么东西？合影上那么多人，大家随便找一个人求证就能知道你到底是不是 P 的，更何况傅家宇就在我旁边，扒没位就去厕所尝尝咸淡。可云姐，云小若当场发疯，在你旁边，你怎么不说在你床上呢？哦，像你这样的，你就算免费，傅家宇还嫌脏呢。你真可笑，林清浅。密密麻麻的消息充斥在屏幕上，刺得我眼睛发疼。我正要退群，手机弹出一个群视频通话邀请，是傅家宇发起的。我犹豫了一下，点了进去。群里陆陆续续都加入了通话，恰好过了个隧道，网络一时卡顿，我和傅家宇的画面都显示黑屏。微弱的信号勉强支撑能听到云小若的冷嘲热讽，有胆子发起群视频，怎么不敢露脸啊？不会是忙着找 AI 模仿傅家宇的音色吧？我暗暗祈祷，隧道赶快过去。云小若的声音一卡一卡，但大概都能听到。你在日记上写好喜欢傅家宇，还偷偷画傅家宇，你以为这些都没人知道吗？
还厚着脸皮吃傅家宇买的零食，喝傅家宇买的水，就连志愿都和傅家宇报一个学校。你猜傅家宇被你缠得多恶心？傅家宇喜欢谁都不可能喜欢你这么普通的女生。高中时代不为人知的心事，此时全被云小若抖搂出来，我整个人都忍不住颤抖。那时候大家都灰头土脸，傅家宇却干净清爽，像是黑白的世界，他走到哪里，哪里就亮起一瞬。怎么可能不喜欢他？可又怎么敢喜欢他？毕竟云小若的话虽然难听，但有一句也不是没有道理。他不可能喜欢我这么普通的人。黑暗中，傅家宇的手突然牵住了我的手，唰，隧道近在眼前，秒秒天光乍亮，信号恢复。傅家宇的脸出现在群视频的画面中，简直就像鹤立鸡群。所有人都震惊了，就连滔滔不绝的云小若都卡了壳。可话都放到这份上了，他也只能硬着头皮继续。林清浅从哪儿找的 AI 换脸，还挺逼真啊。傅家宇冷淡道：云小若同学，大家同学一场，本来想给彼此留点体面，但你一而再再而三的造谣传谣，诋毁他人，我不知道你出于什么心理，我也不想知道。我只知道你应该向林清浅道歉。突然被 Q 的我反应过来，狐假虎威，对，道歉。镜头只拍到我俩的脸，而我的手正被他牵在手心。他指尖微颤，我也没好到哪里去。云小若脸色难看，林清浅，你装什么啊？别以为傅家宇为你出头有什么了不起，反正他又不可能喜欢你。你怎么知道我不喜欢林清浅？傅家宇一句话把我 CPU 都快干烧了。群视频的小方框里，众人表情一个比一个震撼。林清浅就是我高中到现在也是未来喜欢的人，他很好，哪都好，他快乐、上进、善良、热心，他一点都不普通，不需要你来指点他的人生。我的白月光是他，我暗恋5年的人是他，为爱当狗的人也是他。所以可以道歉了吗？还是等我家的律师跟你谈？云小若表情一变再变，最终不情不愿向我道了歉。有人看热闹不嫌事大，将班长和学委都拉了进来。班长愤怒咆哮：咱俩还没分手呢，你他妈给我戴绿帽子是吧？学委阴阳怪气：你俩给我戴绿帽子的时候，怎么没想过有今天？快哉快哉，我应在江湖悠悠。于是接下来群里成了燃冬哥、可云姐和死庄哥3个颠公颠婆的大型 battle 现场。换了以前，我肯定已经在和俊俊转发聊天记录，逐字逐句分析吃瓜了。可现在我低头看了眼我和傅家宇的手，不知什么时候他换成了十指相扣的姿势。我们要牵到什么时候？我迟疑了下，这对吗？有什么不对？傅家宇反问。要不是他手心出汗，我还信了他如表面那般不动声色。浅浅，刚刚看到了你俩的壮举。俊俊激动不已，真没想到坐个高铁我还吃到现场瓜了。我像触电般连忙抽出手。哦哟，这就牵上小手了。俊俊朝我使了个眼色，这是哪位静子啊？不准备给我介绍一下吗？所幸列车到站的声音解救了我。该下车了，我们走吧。傅家宇一言不发，帮我和俊俊取了行李。即将走到出站口，傅家宇突然叫住我：林清浅，怎么了？俊俊和学伟站在旁边，互相眼神交流。我脚趾抓地，感觉能扣出个魔仙宝来。傅家宇轻咳了声：海绵宝宝没了，海绵是什么啊？这是考我吗？电光石火间，我想出答案，海绵宝宝的英文是 SpongeBob， 没了海绵就是 Bob。这题秒了。傅家宇，实话。俊俊吱哇乱叫的都快成尖叫鸡了。林清浅，我恨你是块木头。学伟也摇了摇头，看向傅家宇的眼神充满同情，真是抛媚眼给瞎子看。傅家宇却笑了，眉眼清眷温和，连寒风也温柔，捎来今年冬日第一场初雪。春节竟然烟花令取消，我有个亲戚刚好开了烟花店，我们同学之间也很久没有聚会，吃完饺子应该多运动一下。总之，我的意思是要一起放烟花吗？林同学，他耳朵很红，是他传染给我了吗？我的耳朵好像也烫烫的。好呀，傅同学。俊俊一把抱住我胳膊，今晚我去你家睡，我要和你大去特去到天亮。